好，伟航刚看到的是布林肯今天的记者会，仍然再度定调反对中国改变台海现状。好了，这个会之所以会有这一趴，当然是因为法国前面的那一趴啊，大家要讲说，哎，这个欧美之间的这个大同盟啊，是不是出现裂缝了？有些人开始动摇了，开始要往中国那边靠了。G7 的这一次 ，G7 这一次的会面，它就非常的关键。这一些欧美这个大同盟的大头现在坐下来能不能产生共识，就布林肯的这个角度看来，哎，没有什么太大的变化。也就是说，所谓的法国路线啊，讲白一点，骑墙派的路线没有搞头。在他的眼中，大家还是一致的，法国可以去跟中国做一些生意，美国也没有说他反对啊。就重点就是，基本上对于台湾的立场、台湾的态度，反对片面改变台海现状这样子的做法啊，是有一个最大公约数的。好，所以啊，原则上来讲，由美国所主导的这一个反中的大同盟、反中的阵营，仍然是两大团块，它没有什么中间的空间。但是呢，拉回到台湾，台湾里面仍然有人企图啊，不能讲企图，期盼自己能够居中协调，走一个新中间路线，而不止一个人。等一下我们会提这两个人。首先来看郭台铭，郭台铭昨天的记者会啊，大家的当然啦，直接看画面焦点就是在于唱国歌、国父遗嘱啊。但实际上，郭台铭号称这份稿子他自己写的，所以他有放重点进去。其中一个重点就是走出一条台湾新中间的道路。什么叫台湾新中间？讲白一点啦，中美之间，台湾要站在中间，我们要站在处在天平啊、跷跷板的中间的地方，去维持两边的平衡。好，这个话说起来漂亮，不过郭台铭呢，他实际上没有访中啊，他依然是访美、访日，然后在访日回台之后讲了这样子话，所以后续会不会有访中不知道。但是呢，至少现在郭台铭他想要打的这个格局战是这个样子的。好，那针对这一点呢，啊，我们谢金龙啊。又录了，立刻就出来了。他就说哈，这个郭台铭的话哈，你要从哪里哪个时间点去改？从2017中美贸易战刚开始出现雏形了，刚开始要全面撕破脸了。当时啊，就有很多大企业家就说：“哎呦，两只大象打架，我们不要在底下跑来跑去，不要随便站队，闪远一点，置身事外就能存活。”好，搞到现在呢，哎，有没有中间路线？有没有中间空间？布林肯刚刚态度就跟你讲了，没有中间空间，只有站到我这边，不然你站到他那一边。所以谢金河的看法还是一样，啊，就两大阵营嘛，你就只能选择一个，要么你就去中国、俄罗斯、北韩，啊，要么你就是跟其他欧美挤在一起。连法国想要偷偷摸两下、摸两张钞票走，都被美国指了，现在又乖乖回来。好，所以谢金河的态度是你讲那个中间路线，第一，实务上不可行。第二，你也没拿出什么具体的办法。对，但是郭台铭一定会讲话。哎，没有啊，我有设定一个月的时间。啊，那他有说给他30天啦，这是他这个给我30天啦，特别弄一个 hashtag， 应该是他接下来的宣传主轴。这给我30天是什么样的意思？因为他设定国民党的民调会在5月底至6月初去做。5月底的话，我们现在接近4月中下旬了。从现在抓一个月，哎，30天刚刚好，30天宣传期完，哎，那就进大选，就是进初选，进那个民调。那他也不怕国民党偷偷提早做，因为他现在就喊唯一支持郭台铭，所以你现在接到所有电话，其实你接起来，哎，王世坚、何志伟支持谁？哎，没有，我支持郭台铭，哈，这样，就是仍然就是现在都打下去了，不会给你有任何漏洞，我所有的数据做出来。都要我赢，也就是说郭台铭要坚壁清野啊。那我也问国民党人，郭台铭到底有没有跟你谈过？没有，然后都说没有。郭台铭也说国民党没来跟他谈过，他也没跟国民党谈过。这一种参与人家政党，不能讲初选，参与人家征召其实非常的特殊，就是完全没有沟通也可以参赛。好，那重点是林佳欣，他就是国民党的啊，这就大家都知道了，朱一伦的人，他就出来讲6月18前一定会出来，差不多。也跟郭台铭的时程是对起来，可是他没有讲5月底做民调，因为国民党里面有声音是看你要不要5月初就先做掉。好，那为什么要往前压？很简单啦，因为郭台铭这30天的宣传下去，我们不知道他后面会卖什么膏药，可是这30天的宣传做下去的话，就我们已经可以
根本不用怀疑的预期，侯友宜一定又是空白三十天。嗯啊，那这三十天一样是吼下去。嗯，好，那一来一往就会产生一个很明显的差异。当然，侯友宜也有埋梗，刚才讲说，哎，郭董不是要走新中间路线吗？对啊，侯友宜也要，他要去新加坡，他走新加坡路线。哎，新加坡就骑墙派啊，骑墙大国嘛。哎，等等，没有，新加坡就是中国的小弟。哎，是。但他还是要贸易、啊，对，这个叫。那侯友宜要去看中国的小弟，那是要当小弟的小弟吗？那侯友宜就真的只能呵呵这起定。就你如果要当李显龙的小弟哦、你也不要出来选台湾总统了嘛。台湾本来就不是新加坡的小弟嘛。对啊，他之前还被骂鄙视过，但是我们拉回来，这个其实侯友宜他的程度，因为他现在这一次去新加坡，他锁定仍然是市政交流，不是国政交流。那新加坡是比较不会变康的啦、因为它毕竟还是一个都市国家、城邦国家，所以去看讲中文啊，对，讲中文啦，要不然大家通中文，你要讲台语也可以，他们讲潮州话是通的。好，但是重点就是在于这个是侯友宜能力可以 hold 得住的，而且新加坡是这个严刑峻法的国家，侯友宜去那边可以去丢出一些，我觉得应该严刑峻法怎么做。但是呢，他如果要在新加坡去谈两岸的话，那一定会讲哦，新加坡这个路线是好的，你看他们跟中国保持一个良好的交往关系。但是除了新加坡的这三四天之外，侯友宜要干嘛？这就是现在郭台铭吃定他的原因。我们再来看啊，我们昨天就已经看到了这个民调的激烈交叉。那实际上 ET 团队把最近从三月初一直到三月底的民调啊，把它摆出来，你可以看到侯友宜一路下降，郭台铭呢，他也稳住在一个跟侯友宜差不多的这种境界。因为原本郭台铭一度比较高，在郭台铭说要选的时候，找王金敏的时候一度比较高，后来因为没有新闻，有三十五天都没有新闻掉下来。掉下来之后，他从美国回来之后又拉起来，这一波拉起来，加上这些媒体效果的铺陈，我认为啦哈，他应该可以达到国民党的顶。也就是说，国民党候选人不管推谁，大概都会有一个顶。那郭台铭过去可能达不到这个顶，但是透过这一波宣传，人家很积极啊，郭董很积极嘛。他就可以把这个东西顶上去。我打个岔，如果、民进党的粉丝哦阶段性的支持郭台铭，郭台铭搞不好民调会超车一阵子。也是有可能的、就是在这个现在一大堆都是唯一支持我的状况下，他还是能够唯一支持郭台铭的话，那么原则上哦还是有可能把郭台铭顶高。重点是侯友宜的这一系列操作。这个网络数据观察，你可以看到，这是侯友宜的这个网络的正反表现哦，就是他的讨论，他是。讨论侯友宜的文章，它呈现正面情绪或负面情绪。你可以看到，随着时间的推移，来到三月以后，红色的棒棒大量增加，负面的观感、不断的攀升。那其实也不见得侯友宜真的做错什么，可能就是他只要出来，大家就可以赌烂。那为什么会出现这样的媒体效果？第一是他可能真的讲得太空了，所以呈现出来的效果就大家觉得腻嘛，这是观众直接反应。也可能是侯友宜讲得太空了，造成媒体记者访问不到梗，记者开始故意把他新闻做得比较负面一点，造成大家在阅读侯友宜的时候会自然产生反感，这都是有可能。但是重点是这个负向真的太高，使得他的这个好感度从过去都还有一左右直接到 0.5、那我个人认为，如果已经是一个长期趋势的话，侯友宜之后的民调拉起来是比较难的。即便他开始改变完全改变个人风格，开始主动去谈一些选举议题，可能一时之间也不会有太大的变化，而且重点是国民党内的干扰因素真的太多了。当你觉得这是侯郭两人在做的时候，其实韩国瑜的韩粉不要忘了，礼拜六一样有他们的活动。韩国瑜本人已经说，就是他的所有公开活动都必须由他的官方管道、他的粉专去做确认，他原则上是走助选的行程。好，那韩系的一些重要的大将也都纷纷表态，韩国瑜不会选。但是韩粉的通灵能力还是超过我们一般正常人的，像韩国瑜坐在那边默默不讲话，就是韩国瑜默认要选啊，所以我们今天也看到一个非常大型的活动，就是韩粉跑到国民党党部去踢馆啊。我们那个时候讲嘛，到底什么时候要去拆的啊？不是拆，他们是直接用挂的，就在国民党的党部旁边的大楼开始就开始跳广告。这个是巴德路二段党部旁边的大楼、他们今天办的活动就是去那边吊广告、架扛棒、那也有旗队什么，你可以看到他们都有固定的这个识别啦，韩国瑜的这个韩粉的这个家族啦，那他们有一些诉求是从之前就已经有了。我们先来看
这是他们在现场一样是架这个大的广告扛板，然后他就是反正要和平啊，韩国瑜选总统啊，不管你国民党是征召初选啊，我们韩国瑜都要玩，都要玩到底。好，那当然反战争要和平呢，这是他们的诉求，所以他们就很明确的要告诉大家说，他们要去挂国民党党部前面去挂各式各样挺韩的，但是呢，他们实际上有一个明确的组织在，所以他们有共用同一个 slogan。这个 slogan 其实在之前台南市的活动中就已经出现，就是这一个韩友会的这个 slogan。好，这个 slogan 当然是从过去韩国瑜的识别里面去截图出来的，但是在韩国瑜没有制止的状况，我们不会说韩国瑜支持，也不会说韩国瑜授权，在韩国瑜没有制止的状况下，这些家伙会产生一种推力，就是我们是需要重视的声音。对，那你要给我什么东西？因为不要忘了，当我们现在在讲说，哦，现在是侯友宜啦，对郭台铭啦，国民党内第一阶段应该就是侯友宜。不要忘了，上上个礼拜大头江绿庭还跟韩粉说，侯友哎，韩国瑜要放进初选的民调啊，这个礼拜人呢，所以很快的啊，就立刻就有针对我们朱主席的一样是现场的扛板啊，就是朱主席手上有魔戒啊，请朱主席把魔戒放下来，韩国让韩国瑜选总统，你朱主席游戏规则随时都来滚动，有这样玩的吗？上个礼拜有韩国瑜，这个礼拜直接侯友宜都出来了啊，民调到底哪里去了？韩粉很会作图啊，就是对，真的是很会创梗，这张图很可爱耶，对对对，这个应该不是 AI 化的，应该还是人工计划的、啊。但是我必须要说啊，这种声音它就是会在，不管韩国瑜本人怎么样，你放着韩国瑜不管，放着他们在外面跑，你国民党中央会不会有压力？会啊。你韩国瑜之前说他会放弃民调，现在人呢？为什么直接又变国民党内共识就是侯友宜？为什么立院所有人都在挺侯友宜？所以后续啊，这些东西应该怎么化解？其实。在这周末，绝大多数观察重点的立委初选会出来一个结果。国民党的中央这些家伙就没有再逃避的理由，他们就一定要出来面对现在的这一局到底该怎么解决。